初一真是想挨揍。初一和发零食。天天就在零食那一堆开始造。天天不给。这个蹭一直搁那转圈儿，搁那滚来滚去，好厉害。为什么给你关起来？嗯？我给人家关起来了，人家把那碗饭全吃完了。这种情况下也影响不了你吃饭的心情啊，是不是？大早上起来就开始翻零食，不上上面就去翻人吃的零食，就想咬袋子、撕袋子。现在咬那零食那小袋子咬的一绝。走，叫他面壁思过一会儿。叔啊，你这嘴咋了？嗯？叔啊，你嘴咋了？你嘴咋了，叔啊？流血了？这没见有伤口啊，这。你吃的啥玩意儿？你吃啥了？圈儿我没找到，你过来，过来来抱抱来，我不吵你，过来抱抱师傅，来抱抱，来。我确定了，这不是血，这是闻着还有一股香味儿。停电了呀，找狗啊，可就开卧室门。你帮我照照，地上确实没有屎，没有屁。有猫呢？猫，你往上来。楚楚啊，咋会楚楚头脖子上挂了一担子啥呀？这是？啥？你看，你看看这脖子上它坠了一坨。脖子上坠一坨啥？打架了吗？掉那么大一坨毛？我勒个乖，我勒个乖，我勒个乖，这光连蛋。你上学啥？光电梯有电。电梯都有电，过道也有电，别的单元也有电，就咱这一栋。嗯。这能干啥事儿啊？这你还想干啥？你的那个啥呢？那屋头是灯。手电呢？那屋头是灯放在这儿呢。好。好，就这样。好。这个灯亮。好，就这样，很好。好。在黑夜里面，食物还能摆出来这种姿势，要斗战的姿势。是我没有玩具啊，你在。这不是在这儿，黢黑一片。停电还要玩，见过这种狗吗？窗户都打开了，我热死了一会儿。我这边打开了。你热啥？这有个船掉了，人家都不嫌热。人家这天生都在热。他肯定已经熟悉了。那初一一个船掉的，一个船漂的。15船一样漂。你就热一会儿吧，同志们。我这灯给它吊到上头上吗？关去吧。咋给它吊起来？这都是我天天对灯发誓的。把灯给这发誓灭了，这天天。不想吃不管它，等它饿了再说。你饿一顿都吃了。看今天一点什么冻干生骨肉啥都没放，就猫粮里带了点。看人家吃的多好。来电了，赶紧收拾啊，打扫卫生。哎呀，这会不会持续到明天呀？我们这么多口子，就指着张振轩这一个，这儿。
15永远都是这么敬业。无忧无虑的狗狗呀，不需要玩手机，不需要电。蛋蛋，走，尿尿去，给你打个灯，咱去尿尿好不好？哎呦，好。等一下，汤圆，他还没尿完了，要尿干净。吃小零食，奖励15，奖励15，吃小零食，好不好？来电了，你还不赶紧去睡？你在这地方熬猫熬猫，人家都不动，看见没？它都不反应，你还熬它？他在劝我做好几遍了，我有点累了。但是也，我睡觉之前我得多逗逗他。你这样行吗？他晚上要还叫咋弄？还叫你起床咋办？累了就不叫，跟小孩一样，累了还在这再叫唤。哎呦，他知道我的套路了，比我先到了。哼，你太小看他了，他晚上都是这样跑。